情思心又乱，千头万绪仍纠缠，拱手让江山，低眉恋红颜，祸福轮流转，世界还是圆。天机算不尽，交织悲与欢，古今痴男女，谁能过情关？拱手让江山，低眉恋红颜，祸福轮流转，世界还是圆。天机算不尽，交织悲与欢，古今痴男女，谁能过情关？谁能过情关？臣妾给皇后娘娘请安，给各位姐姐请安。起来吧。你入宫这么久了，本宫都没见过你，本宫只好请你过来和宫里的姐妹一聚。皇上知道我性子冷淡，不爱走动，所以便免了各宫行礼。皇上虽然体恤，可皇后娘娘乃是六宫之主，你岂可迟迟不来拜见？若是心中真正尊敬，未必要日日拜见吧。何况这满殿里坐着的人，谁知有哪个是口是心非的呢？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这六宫之中，谁不真心拜服皇后娘娘？真心这种话是口中随便说说就算数的吗？皇后娘娘，您看叶大英，你实在是太嚣张了。这样和从前被废的婉嫔，你说有什么区别呀？皇后娘娘万福金安。皇后娘娘若没有别的事情，今日就算臣妾拜见过了，臣妾先告退。你看他没有做错，你气恼什么？这六宫之中，从没有这样桀骜不驯的人呢。从今以后就有了。今天也不早了，大家都散了吧。臣妾告退。齐妃，你留下。是。皇后娘娘，从前是婉嫔恃宠而骄，也算是有情可原。可是这叶答应算什么？只不过是一个身份低贱之极的女奴，竟然也敢在皇后娘娘面前耀武扬威的。她以前是低贱女奴，可是如今却是皇上最宠爱的人。他日若生下皇子，母凭子贵，要凌驾在你与本宫头上，也是可想而知的事。就凭他也能生下皇子？凭他今日的恩宠，有皇子是迟早的事。还是齐嫔说得好啊，若他是个不能生的，那就好了。哪怕是再得宠，终究也是个无依无靠的女人。上回你用夹竹桃花粉
意图伤害婉嫔腹中之子的事，还记得吗？皇后娘娘，臣妾……本宫答应为你保守秘密了，就一定会坚持。比起用夹竹桃花粉去毁掉一个孩子，防患于未然，会简单许多吧。本宫的话，你好好想想，不是为了本宫，是为了你的三阿哥永无后患。这些缎子都是皇上欣赏给小主的，小主挑两匹喜欢的做衣裳吧。把绿色和青色都给我留下来，其他的你们谁喜欢就拿去吧。小主的衣裳不是绿色就是青色，不如做两身红色、紫色的也好看。我不喜欢。给叶答应请安，齐妃娘娘吩咐奴婢送一盏红枣汤来给叶答应喝。一定要喝吗？这是齐妃娘娘对小主的心意。去吧，去给你们娘娘复命去吧。娘娘，娘娘，你吓死我了！你干什么这么大声啊？娘娘恕罪，奴婢不是有心的。哎，我不是叫你在春喜殿门外等着，看有什么消息吗？你怎么回来了？叶答应腹痛不止，皇上说要彻查呢。叶答应为何会腹痛不止？哦，回禀皇上，微臣发现叶答应曾经服食过极阴寒的东西，使叶答应的母体受损。叶答应可能，他很有可能……他到底怎么了？皇上，叶答应很有可能，他再也不能生育了。谁干的？他又怎么会轻易的服用？这个，那微臣就不知了。唯一知道的是，叶答应必定刚刚服用就开始腹痛。你们说，他腹痛之前都吃了些什么？齐妃娘娘让翠果送来一碗红枣汤，小主喝了之后就开始不舒服了。齐妃，来啊！马上把齐妃给朕带到春喜殿。这，启禀皇上，张廷玉大人求见。什么事？说是南方秋洪泛滥，冲垮堤坝，已有数十万人无家可归了。他在哪儿？正在上书房候着呢。移驾养心殿。苏培盛，这，你着人盯着齐妃，只让他把今天的事给个明白交代。起驾养心殿。那件事真的是你做的？是。唉，太医和本宫说了，叶答应不能生育了。你做的很利落，可是皇上也不糊涂。皇后娘娘，臣妾是听了您的话，您一定要救救臣妾。听本宫的话？本宫何曾教过你要害别人呢？主意是你拿的，人是你害的。本宫愿意拉你一把，是因为本宫慈悲；若是不能，也是你咎由自取。娘娘，从你意图用夹竹桃花粉谋害婉嫔开始，都是本宫护着你，带着你。
可是你这样的额娘实在是不中用。你父亲李知府因为受贿已被先帝流放，从那时候你就没有能力护着你的儿子了。要不是本宫庇佑，你以为你的三阿哥可以平安无事长大成人吗？本宫每每要你做事，你却做得这么蠢钝愚笨。从本宫知道你笨到让翠果送红枣汤的时候，本宫已经知道再难保你了。娘娘，这件事你做的事让人一下就知道是你做的，本宫再护着你，就是连累了自己，也是连累了三阿哥。三阿哥就是有你这样的额娘才会不受皇上的重视。你自己告诉本宫，凭你的所作所为，你能帮三阿哥继承大统吗？真姬是个没用的额娘，真姬没用。有你这样的额娘在，三阿哥永远当不了太子。现在本宫给你2条路选：一，本宫向皇上检举你意图谋害婉嫔的龙胎，毒害叶答应，那么皇上也会迁怒于三阿哥，到时候你们母子一个赐死，一个再无登基的可能。不。二，你自己把这事儿了了，本宫会替你成全三阿哥，让他继承大业。怎么做，自己选。皇后娘娘，娘娘，我不能死，不能死！求求你救救我，救救我！我还有一个孩子，救救我！你自己把蠢事做绝，本宫也帮不了你。还有，你也不必想着要鱼死网破，污蔑本宫唆使你作恶。一来皇上不会信，二来有太后在，本宫永远都是不可动摇的皇后。一切自求多福吧。额娘走了，你要为额娘争气。齐妃，你何苦要这样做呢？如此毒妇，包藏祸心，畏罪自裁是便宜他。皇上，齐妃也是一时糊涂啊。皇上，齐妃的身后事，齐妃是畏罪自裁，不能追封。为免此事张扬，也得顾及三阿哥，臣妾不去追究他了。他侍奉朕10几年，竟然糊涂至此，当真是不堪。皇上，
齐妃服侍你已经有21年了。齐妃已死，萨阿哥虽已长成，但也不能没有人照顾。臣妾是后宫之主，后宫所生的孩子，臣妾一直视为己出。而且三阿哥一直是臣妾抚养的，臣妾一定会恪尽人母之责。你这么说，朕就放心多了。太后年事已高，身子又有病痛，你一向疼爱三阿哥，他由你管教，是最妥当不过了。是。娘娘金安。你要注意身体，小心着凉了。多谢。要是只是来看我，你已经看过了，可以回去了。我知道你伤心，但是宫里面有的是医术高明的太医，你一定还会有自己的孩子的。伤心？我为什么要伤心啊？你来看我，是因为我和你的好姐妹婉萍一样，都被人害了吧？一样，也不一样。像不像没关系，不都只是一口气一条命罢了。好，那你好生歇着吧，我就不打扰了。即便没有齐妃那碗红枣汤，我也根本不想生儿育女。我只是觉得蹊跷，齐妃那碗红枣汤来的也太奇怪了，就连我的猫都闻出气味有异。既然他那么想害死我，我就成全他。酒寒汤也好，鹤顶红也罢，我都无所谓。你就那么想死？我本来一个人，自由自在的，谁知被关在这不见天日的地方，还和一个根本不喜欢的男人相处。他害得我连一点机会都没有了。什么机会？都不重要了，就算齐妃给我个了断吧。反正我一点也不想怀她的孩子。这些话以后不要再对别人说了。小主，苏公公来了。惠嫔娘娘吉祥，叶答应吉祥。皇上有旨，答应叶氏深受委屈，朕心痛惜，特进答应叶氏为贵人，赐号宁，钦此。谢皇上。恭喜宁贵人。温大人，这边请。娘子，你来了。这些是我新给你开的安胎药，你先吃着吧。这几日没休息好吗？怎么面色如此憔悴？王爷说去40天便回来的，可是如今走了50天了，还没有音讯，娘子必然焦急。昨夜又做了噩梦，没有睡好，脸色怕是不好。噩梦是不能信的，他应该很快就能回来了。他不会回来了。你说什么？国君王他不会回来，他已经死了。温大人，你胡说什么？你怎么能这么诅咒他？诅咒我孩子的父亲？欢儿，长这么大，我什么时候骗过你？国君王前往滇藏，迟迟未归，宫中无半点他的消息。皇上派人出宫去寻，
得到的消息是，他坐的那艘船沉了，尸骨都没有找到。娘子，花儿，黄河的水那样急，连铁船都打成了碎片。尸首就算找到了，也认不出来了。你胡说！你胡说！你胡说！我没有胡说，我拿我们多年的友情发誓，我真的没有胡说，我没有骗你。他死了，连最后一面都见不到了。花儿，花儿，你清醒一些，人死不能复生啊！人死不能复生，他连魂魄都不曾到我的梦里。花儿，哎呀，这可怎么是好？娘子，娘子，花儿，花儿，娘子，他为什么会死？好端端的，为什么会连尸身都找不到？其实已经找到他坐的那艘船的残骸，船身并没有什么问题，只是什么？只是船体并不是用铁钉钉接而成，而是用绳胶和绳索交缠在一起。船一经在水中行驶，绳胶和绳索便会断开，船就沉没了。这船是官府调遣的，原不该是这样的。不错，去的时候船并没有问题。据造船的工匠说，船身虽然与他们造的那艘并没有什么区别，可是那船底却不同，可见船停在黄河岸边的时候，被人调了包，动了手脚了。是谁要害他？是谁要害他？是谁要害他？娘子，是谁要害他？是谁要害他？娘子，花儿，事情已经发生了，是谁要害他并不可知。在没有找到尸身之前，皇上的意思是密不发丧。我不信，我不信，他不会死的，娘子，我不信，我不信。温大人，你就少说一句吧。娘子是有着身孕的人，你现在说这些不是要她的命吗？你不是一直很体贴我们娘子如兄父的吗？你怎么现在犯了糊涂呢？你，我实在是不想看着他为了那个等不回来的人等得那么辛苦。欢儿，我知道你很伤心，可有些事你不能不打算了呀。娘子，如果你还要生下那个孩子，7日还魂散我依旧会让你服下，再由锦溪抱你病故。我会带你离开这里，我们找一个清清静静的地方过日子。你放心，我会对你好，我会把你的孩子当作亲生骨肉一样照顾。果郡王能做到的，我都可以做到。温大人，你现在说什么娘子也听不进去，你不妨等他冷静下来再说，不行吗？温大人，你如何能把王爷的孩子当做自己的孩子？你如何能够做到王爷能够做到的事情？你如何能够跟他比？我只要每天能够看见他就好，我只要能够每天看着他笑，不，就算偶尔也好，就算他的笑不是对我也心满意足了。可是他现在死了，从今以后，我这一辈子，我就再也见不到他了。我不信。娘子醒了，娘子睡了好几个时辰了。
娘子好久都没吃东西了，趁热把这粥喝了吧。温太医说，你太激动了，已经动了胎气，断断不能再伤心了，还是要保重身子为重啊。那奴婢喂你吃。旧梦依稀，往事迷离，春花秋月里。如里看花，水中望月，飘来又浮去。觉来有声君去，无语翻云覆雨里。最两情相惜，两心相依，得来复失去。有时待鹤，有歌待莺，有心待相惜。望长相思，望长相守，却空留情于地。一情相悦，一心相许，一身相偎。愿无相忘，愿无相负，又奈何恨与期。得非所愿，愿非所得，看命运嘲弄，造化游戏，真情诺诺，终于随乱红飞花去。期盼明月，期盼朝阳，期盼春风雨。可逆风不解，血雨半雪，催美这志趣。凤凰于飞，回味气宇，远去无痕迹。听梧桐细雨，瑟瑟起也随风摇迹。梧桐细雨，瑟瑟起也随风摇迹。儿臣弘时给皇额娘请安。浅秋，快扶三阿哥起来。是，三阿哥。如今三阿哥该改口叫额娘了。是。以后本宫便是你的额娘了。你虽不是本宫亲生，但母子一场，终究是缘分。本宫也盼望着日后能母慈子孝，天伦永续。儿臣一定尽心孝敬皇额娘。额娘，那就好。齐妃侍奉皇上21年，本宫看着她以格格的身份入府，生下你之后成为侧福晋，入宫之后又封为妃子。如今齐妃犯下大错，但终究为皇家留下血脉，也是大功一件呢。现在她下场凄凉，虽然皇上不乐意，可是本宫与她同为后宫姐妹，服侍皇上多年，她也是你的生母啊。所以本宫会去叫人束手她的子宫，希望齐妃在地下得以安宁。额娘宽宏，儿臣感激不尽。娘娘，你也别再难过了。这些日子，娘娘为了齐妃娘娘的事已经伤心多日了。现在三阿哥有了您的照顾，齐妃娘娘也算安息了。您要是再伤心的话，不是让生者难过吗？话虽如此，
可是齐妃和本宫服侍了皇上多年，他骤然离去，怎么可能叫本宫不伤心呢？他实在是太糊涂了。额娘，儿臣生母生前有过不能补偿，儿臣今后一定加倍用功读书，为皇阿玛分忧，不枉皇阿玛和额娘抚育之恩。好啊，好啊，果然是好孩子，是本宫的好孩子。怎么了？心事重重的样子，是不是觉得哀家最近没有照顾婉嫔，没让方若去看她？臣妾只是担心太后的身体。人老了，不中用了，总是多灾多病的。眼下就有人敢在哀家眼皮子底下胡作非为了。哀家一旦离世，怕就再也庇佑不了你们了。让太后出此伤感之语，臣妾真是罪该万死。你放心，有哀家一日，哀家一定会护着你的。起来吧。谢太后。方若虽然没有出宫去照看婉嫔，但料来甘露寺的姑子也不敢怎么样。皇后娘娘驾到！你听，皇后好大的架势。给皇额娘请安。不敢，皇后万安即可，老婆子安不安，原不必皇后在意。太后吃了药，那臣妾先告退。皇额娘言重了，臣妾惶恐不安。你惶恐，应该是哀家惶恐才对啊！你这样的好手段，逼死了齐妃，夺走三阿哥做自己的儿子，多干净利落。皇额娘明鉴，臣妾并没有这样做过。明鉴？你敢说齐妃不是你害死的？皇额娘要这样说，臣妾已无言可辩。你当然无言可辩。你急着杀了齐妃身边的翠果灭口，把她推进荷花池，殊不知翠果怕被牵连，一早就跑到哀家跟前，把她所见所闻都告诉了哀家。可翠果的确不是臣妾所杀。哼，反正你做这样害人的事也不是头一回了。你的亲姐姐纯元皇后怎么死的，你比哀家清楚。既然皇额娘清楚这一点，也应该清楚臣妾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乌拉那拉氏家族。皇额娘应该比臣妾更加清楚，以姐姐这样软的性子，根本不能统辖后宫，更不能弹压嫔妃，左右平衡。这样的事，只有臣妾做得到。很好，你算是敢做敢当。连同新贵人和富察贵人2次小产一起算上，你造的孽也不少了，难道还不肯罢手吗？富察贵人3番4次拿皇嗣邀宠，她不配为皇子的生母。若你的儿子还在，为了皇恩，你也会借孩子邀宠。臣妾命苦，大阿哥早夭，可是臣妾知道，乌雅氏和乌拉那拉氏都不算家世显赫，皇额娘千辛万苦才成为太后，又保全臣妾成为皇后，延续荣耀。臣妾战战兢兢，所作所为都是为保家族权势，臣妾并没有错。
你当然没有错。哀家从来没有做过皇后，先帝去世以后才成为太后，所以皇上一登基，哀家就让你做皇后，为的就是皇后的宝座一定要在我们自己人的手中。所以你很多错事，哀家都当作看不见。可嫔妃肚子里面是哀家的亲皇孙，哀家更疼皇孙。无论哪个嫔妃的儿子登基，你都是名正言顺的母后皇太后，你又何必急着杀母夺子，做得这么绝呢？后宫怎可有2位太后？与其到时候两虎相斗，再除去对方，便没有今时今日这般方便利落。臣妾固然有罪，可臣妾心里想的是乌拉那拉氏全族。皇额娘以为还有可堪执掌6宫的人选吗？唯一的人选就只有臣妾，也只有臣妾才是唯一母仪天下的皇后。皇额娘，所以您再生气，也都不能不成全臣妾，也是成全您自己。好，你现在可以算是独当一面，称霸宫中了。那自然得多谢皇额娘这些年来的辛苦教导和细心庇护，臣妾感激不尽。皇额娘病重多时，实在不必再为臣妾操心，还是好好养病要紧，以免皇上又要疑心是因为隆科多的缘故，才使得皇额娘凤体抱恙了。你果然越来越像个皇后的样子了。哀家希望你能够坐稳皇后的位子，但更要告诉你，做人做事都要留有余地，赶尽杀绝会自断后路。多谢皇额娘的教导，有皇额娘做榜样，臣妾一定能够青出于蓝，皇额娘安心便是。若没有旁的事，那臣妾先告退了。主席，你瞧，哀家一手教导出来的孩子，纯元太心软，宜修太心狠，哀家太后，您要多注意自己的身子啊。哀家不是不注意自己的身子，是怕宜修再这样下去，乌拉那拉氏与乌雅氏都会断送在他手里。哀家何尝不想大清皇后一直出在自己家族？但若宫中一直无人与他抗衡，他的恨毒必会逼死自己，逼死爱新觉罗所有子嗣。娘子这是去了哪里啊？这3天3夜不吃不喝的，铁人也受不了啊。娘子若不愿进食，就把这碗药喝了吧。这药是奴婢求了温太医，特意为娘子配的，里面有附子木通五灵芝、穿山龙鳖甲和刺棘梨，都是活血化瘀的良药，更有1味红花在里面。娘子若喝了，这腹中的烦恼便什么都没有了。反正娘子这样不吃不喝，伤心欲绝，
这条命也是不要了的。不如把这药喝了吧，腹中的孽障能早走一步，也免得跟娘子受苦。这药的效力是很大的，吃下去，腹内的胎儿便必死无疑。这药喝下去，不会很痛。温太医的医术，娘子是知道的。娘子请喝吧。张姐，你不能喝这个药啊！你要保住这个孩子，这可是王爷唯一的骨肉，你不能不要他。锦溪，这碗落胎药我不会喝的。我要这个孩子，不仅这个孩子，还有我的家人。云里死了，再也没有人能像云里一样来保护我。我得学会保护我自己，保护我要保护的人。娘子，这才是奴婢认识的甄嬛呢。我不能死，为了我肚子里的孩子，为了我的父母家人，更为了死得无辜的云里，我要活。我一定要好好活着。旧梦依稀，往事迷离，春花秋月里，如里看花，水中望月，飘来又浮去。觉来有声君去，无语翻云覆雨里。最凉情相惜，两心相依，得来复失去。有时代河，有歌待应，有心待相惜。望长相思，望长相守，却空留情于地。一情相悦，一心相许，一身相偎。愿无相忘，愿无相负，又奈何恨与期。得非所愿，愿非所得，看命运嘲弄，造化游戏，真情诺诺，终于随乱红飞花。